记得当天一起唱着告别校园时，那些愉快动人琴声仍常奏到面前，让我轻闭着眼睛记住同学每张脸，这感觉仿佛更新鲜。我都有得整咗佢。今日我去咗真功律師院去睇下一單謀殺嘅案件。一名女子名叫黃嘉敏。整咗白色個片。呢個係咩？名叫黃嘉敏，喺真功律師院嘅地下死亡。琴日折磨唔係自殺案，而係謀殺案。啊，頭先咪得咯。喂，頭先咪得咯，但係今日好奇怪，你咁啱頭先。有讀者打過嚟話，見到死者黃嘉敏嘅身影，佢正喺我前面。係啊，呢個好熟悉嘅黃嘉敏啊！核突，黃嘉敏，你係咪死者黃嘉敏啊？黃嘉敏，黃嘉敏，黃嘉敏。嗱，其實我好緊張，但係我要為咗傳媒自由嘅而犧牲。黃嘉敏，黃嘉敏，你係咪黃嘉敏？即是黃嘉敏的妹啊。這天翻開這本紀念冊，再想到你，小心用膠紙封了邊，來讓我更稀奇，若照片有日褪色，你在文字裡給我好天氣，應該也很美。曾共你天天相
法，若有所失的感觉，不知不觉已变淡，心里爱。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。咩人？咩人？咩人？我有唱唱词啊！你 Vanny 啦 ，Vanny。有怕有一天会跌倒。不会写的话，没有不会退的浪，没有不会暗的光。你在烦恼什么吗？没有不会淡的疤，没有不会好的伤，没有不会停下来。